这样人家以为是泰国歌手来这边发演唱会的。不会啊。对。嗯，好，好听吗？好听。好，这样好了，我教你们简单的几句阿美族的话，好不好？没有说好啦，我教你们简单几句阿美族的话，好不好？好。用真心讲好不好？肯定一点啊。我教你们几句阿美族的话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再教这句，这个话叫改油印。改油印是阿美族的话里面指美少女，讲话的时候讲改印，可是唱歌的时候加一个改油印，这样就是特别形容这样。教会了吗？来，就是改油印呗，来。改油印。不就改油印。我说。认识苏明，认识阿布希这边的台湾人，也是，有没有很时尚哦？像霸了有没有？他本来就是霸。还是什么像日本哦？瓦达西瓦苏明德斯呢？墨西哥。还有什么英文不会的、啊、？I come from Taiwan, my name is 苏明。那还有什么？台语。台语。我是苏明，我来自台东，我是原住民啊。好，学阿美族的话啦，不要一直没关系啊，不要一直哈喊哈日，哈一下原住民好不好？哈一下阿美族好不好？哈阿美族在这里，哈阿美族，你们没办法当阿美族没关系，因为是上帝安排的，可是你们当哈阿美族好。这样你们有个族了吧？而且还可以成立13族、14族了吧？哈阿美族、哈山下族、哈台湾族，那你们自己成立哈原住民大会好不好？哈原住民委员会，你们成立。好，那要唱这首《改变》。